안녕하세요. 大家好，我是 Dan。今天一大早就有媒体报道了米尼锦要求拥有女祭司解约权遭黑捕拒绝的消息。对此俄度也立即发表声明表示，闵代表在1月25号与黑捕的朴基文代表的面对面会议中要求，包括外部服务商选择和签订专属合约在内的重要合约事宜应由代表董事拥有权限，这是为了解决女祭司出道过程中出现的不合理干涉，并为了独立经营厂牌的要求，并说明向黑捕提交股东间合约修订稿是在2月16号关于管理权夺取的副代表卡扣土是4月4号的内容，时间不对也无关联。黑捕正在扭曲真相并进行片面的舆论战，如果想要继续公开谈判内容，则建议重新开始谈判。然后不久后，欧杜也发布了官方立场文，反驳了记者会之后黑捕发布的反驳文。我将翻译好的欧杜立场文上传到 YouTube 社群上了，有兴趣的人可以去看一下。然后从今天之后，除非是有真的很重要的事情之外，就打算不做有关这个争议的话题了，请大家谅解。根据 SBS 新闻报道， IVE 新曲《黑眼》MV 主题是爱太阳的老虎和韩国之美，因此在 MV 中处处可见老虎韩服装饰绳、韩式烟斗、传统扇子等元素，但是中国网友们指责这些元素抄袭了中国风格。一位中国网友声称，在 MV 预告片的开头出现了卷轴，卷轴是中国传统文化的一部分，且是中国最古老的书接形式之一，也使用了中国街的发型，舞台上展示的山水画也是只存在于中国南部的风景，这在韩国是不存在的。中国网友们甚至也在 IVE 的社交媒体 MV 插图作者的社交媒体上留言，要求不要偷袭中国文化。又开始了，他们自己国家不也有很多美丽的传统，为什么总是要说韩国的东西是他们的呢？就算在几百年或几千年前受到影响，从那时候起形成的文化难道就不是韩国的吗？这就是我喜欢没有中国成员的组合的原因。最近只要有韩国元素，中国人就会大发雷霆，业界也在小心这一点，但没有中国成员就可以自由地把它作为主要概念，我真的很喜欢这一点。将情感问题放在一边，的确是受到了很多影响，但这是因为是邻国，自然会相互影响。这些文化已经本土化了几个世纪，主张原创性是非理性的行为，真的让人感到无法理解。就像有人穿着衬衫时还每次都强调这是美国的传统服装一样，大家觉得怎么样呢？5月2号，旁滩孙永达和 Tomorrow by Together 的所属公司 Big Hit Music 在官方网站上宣布将举行2024 Big Hit Music Global Audition， 只要是2006年以后出生的男性都可以申请，可以以任何形式展示自己的魅力和才能，没有特定领域的限制。这次的征选赛将同时在线上和线下进行，线上征选赛从5月2号到8月31号可以透过官方网站申请，线下征选赛将从6月1号开始到8月31号，在全球17个地区，包括夏威夷、温哥华、悉尼、奥克兰、曼谷、台北、东京和首尔等地举行。有关征选赛的详细信息可以透过官方网站查询。看电视剧影片的男孩子们，你一定能通过征选赛3年内出道的，所以出道后再团作别忘了听一下我的名字。4月29号，男团 SEVENTEEN 公开了新曲 Maestro 的 MV， 目前已超过了2300多万的观看，并以18位的成绩进入了美轮排行，现已上升到10位，获得了很高的人气。所以接着我们就来看一下 SEVENTEEN 新曲 Maestro 韩国网友们的真实反应。虽然我是别家粉丝，但只有 SEVENTEEN 能呈现的这种酷炫的表演真的很帅，歌曲也很好听，祝他们兴旺。歌曲还可以，但是歌词不怎么样，越听越觉得感觉他们完全没有在意短视频或 cover， 而是带来了他们真正想做的音乐，所以真的很有感觉，我超喜欢这种感觉。歌曲不怎么样，但是 MV 拍的也太好了吧。歌曲有点遗憾，副歌部分很好，但好像重复的太多了，其他的都很好。即使是出道10年也能热情的展现超辛苦团体舞的组合，真的很酷。虽然舞蹈很酷，但最近应该更受欢迎的是轻松和易听的风格，不是吗？如果是一首轻快清新的春夏歌曲就更好了。
这次 Seventeen 专辑的收录曲中有一首歌叫《青春唱歌》，完美符合了这最后一个留言。《青春唱歌》真的是一首让人受到鼓励、受到安慰的歌曲。如果是最近有过不好的事情，或者是想受到安慰的人，真的可以听一下这首歌，也推荐看一下中文歌词。所以，对于 Seventeen 新曲《Maestro》，大家觉得怎么样呢？根据美国 Billboard 在4月29号公布的 International Power Players 全国的单曲 7， 在美国以外的全球200多个国家地区被选为最受欢迎的歌曲。我最近也是几乎每天都在听这首歌，是真的很好听。 7 不受季节影响，真的很喜欢，真的很喜欢。